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阿俊。我今天拍这个事情只是想跟你们看一下我这键盘呐、我只想跟你们说键盘吧。我这键盘我字都找不着了。乱。我这键盘呢，背景是用刺客567，然后键盘的话，它的颜色是这个星空的，没错。不管大家喜欢这声音吗？然后我今天就给大家看一下我自己做的几个键盘的那个图案啊。我也不知道我做的这个呢，可不可以，它会不会在那个键盘那里可以下载给你们的？大家就帮我解答一下吧，我是不知道。我们点这个先，然后再点哪个啊？个性皮肤，很多呢。还有表情叨叨的，不，皮肤，这里有很多是我做的啊。当然，这个潮酷风帆和高能手办团不是我做的啊。红之光、可爱小汤圆、无名字、可爱小猫孩、药水女孩、蛋哥以及机甲男孩啊，这些呢都是我做的，没错。我也不知道它能不能是在那个可以下载啊，别人是可不可以下载我这个键盘的皮肤啊？我今天就是来讲一下吧，可以的话你们可以去下载看看，蛮好听的。我带你们听一下这个键盘声音吧。我不会讲话，让你们认真听，开大声一点呢。不大声。给。那我会安静一下，让你们仔细听听。我下载2个也给你们听吧。我先给你们听我下载的，这个不是我自己做的哦。下一个。下一个，这2个看完过后，接下来才是我自己做的哦。下一个，刺客567。下一个，药水女孩。下一个呢，就是无名字，我想不到。等一下。
好的，下一个呢是叫无名字的，我想不到名字。OK， 那我们来看一下它的音效吧。好的，下一个叫做可爱小猫孩。好的，下一个蛋哥，大家应该都知道吧，呵呵，我就做一下，纯属娱乐 ，OK。好了，这就是蛋哥我做的，不是，这就是我做那个蛋哥键盘啊。最后一个叫做机，为什么它叫机甲男孩？你听就懂了。这下知道为啥叫机甲男孩了吧？激光啊，勒着。OK， 现在几分钟？哇，我讲解这时间就那么快的吗？我讲解的时间有这样快的没？啊，如果你换成那个写字的话，它也是会这样子的哦。我先把它改名字先，依然是机甲男孩，我是不小心那个。然后这集我不会弄任何背景音乐啊，因为我就单纯给你们听听看这些键盘，然后看一看这些键盘。哦，我忘了给你们看最后一个了，嘿，看到啊，你们再等等一下，观众，还有几分钟就好了，我还忘记给你们看这个了，可爱吧？可不可爱？只不过声音都是一样的。OK， 然后我们弄完了，时间呢也差不多了，所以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啦。如果喜欢我的视频的话，就要点赞、评论、转发。我们下期再见。而且从今天开始的话呢，我呢就会换名字啦，然后片尾曲和片前曲我不会放啊，我是懒得放啊。然后就这样子啦，大家拜拜。